先带大家来看西施永恒大帝第二层的打法。我觉得这一层有点难，虽然说网络上都讲很简单，其实我自己觉得有点难。那这一关是用绝地武士安纳金，对手是梅斯云度。我们来看看我的模组。模组的话，强烈建议一定要装速度套。我第一次就是没有装速度套，装攻击套就惨败。然后速度，然后附属性的话以攻击提高为主，然后加一点爆率。大概这样子。那我们看一下数值哈，数值哦，我原型装16%生命，生命是74000，防护40000，然后速度305，爆率的话，我三角是装爆伤，然后是装三角爆伤是12%，然后伤害值8315，爆率73.49。要小心哦，速度不要太慢了，原因是因为梅斯云度只要它的原力点破发作，发动了之后，它攻击我方的时候会加25%的回合条。我上次就这样子，速度跟他太近，就被他撞了一下之后，他连续动2次，我就被他打死了。因为他这个跟第一层不一样的地方是，他的原力点破只要累积到5层，他就会发挥超大伤害，然后马上玩家这边就会输。好，进去。这一层的梅斯云度，网络上面估计它的速度是244吧，加25%的话，就是差不多300了，所以速度一定要提升到300以上会比较安全一点。然后一开始第一招的话，大家都是建议，大多数网络上面的攻略，老外都是建议用2技，先把自己的伤害跟爆伤提升，伤害跟爆率。然后梅斯云都会有一定的几率使出撞击，然后把我们身上的 buff 砍掉。不过不要紧，我刚才有试过，它有一定的几率使出普攻或撞击都有可能。那如果说使出撞击的话，那我们就回归到跟他这个普攻对普攻。那如果说他是一开始第一季使用普攻的话，那恭喜你赚到了。那我们这边就马上，我们的爆率跟攻击提升的效果可以持续，这样的话几乎就是稳赢。好，第一下还不错，第一下是暴击了。不过他使用的撞击把我们的 buff 消掉，不要紧。那我们继续跟他普攻，继续跟他普攻。然后这边的话，因为它是3层，那保险一点的话，建议用一下2技。这样的话，就算这一季被他 miss 掉，等一下我们也可以迅速的把他打死。好，那就示范到这边了。祝各位都能够这个一次通关，不要像我一样浪费票券。